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o Las Vegas, Nevada, the entertainment capital of the world. From the dazzling lights of the Strip to world-class shows, every part of this city pulses with excitement and surprises. Enjoy the limitless allure of Las Vegas. 我们现在在机场，但是这个臭航班延误了将近3个小时。Hello， 大家欢迎收看我的旅游 vlog。我们这次旅游的目的地是距离洛杉矶368公里的拉斯维加斯。我们要坐一个车。虽然洛杉矶离得很近，但是在录这条视频的时候，距离圣诞节刚刚过去2天。我们想到如果自驾的话，很有可能堵车，所以干脆就买了飞机票，结果还是延误了。而且很讨厌的是，它延误就算了，还延误了4次。我们就这样很命苦的带着栗子在登机口一直等，还好栗子今天很乖。本来这个时间我们应该已经到了，但是到现在还没有登机。不过好在第一个晚上我们除了吃饭就没有别的安排了，就算延误也不会耽误事儿。好心态决定女人一生。差不多快要6点的时候，我们终于登机了。栗子一上飞机就开始睡。下飞机喽，这次飞了大概40分钟我们就落地了，可以说是非常快了。取到行李之后，我们就直接打车去了酒店。这次住的酒店是永利皇宫旗下的 Encore。一进到酒店就感受到了 Vegas 的纸醉金迷，因为我们 check in 的柜台旁边就是他们的 casino。我们现在去房间。到房间啦，给你们来个 room tour 吧。我们这次运气很好，没有机会用到那个三明治小费法，因为他直接给了我们一个可以看到球的房间，也没有加钱。此时我在拍的时候还没有发现，以为就是一个普通的房间。主要是因为那个球在我拍的时候刚好是暗色的，我没有看到。一直到我拍完了这个 room tour 之后，我才发现，这个房间居然可以看到球。它怎么没有 emoji？ 栗子今天在外面奔波一天也是辛苦了，所以先给他吃个晚饭。接下来就是人类的晚饭时间，我们打车去了另外一家酒店，然后去了我们今天约的泰餐。冬阴功汤。我觉得冬阴功汤和海鲜是最配的。猪颈肉、拍泰，这是咖喱。吃完饭回酒店陪栗子玩了玩，我们这一天就结束啦。第2天我们直接睡到了一个自然醒，感觉拉斯维加斯就是一个很有夜生活的城市，就非常适合我们这种爱睡懒觉的。我个人也是很喜欢这种不紧不慢不需要赶行程的旅游，真的是年纪大了没法当那种特种兵了，年纪小的时候可以。先来给栗子吃她的午饭。今天白天的行程呢，就是等会儿化完妆之后先出去吃个午饭，然后再去拍点游客照。因为我觉得拉斯维加斯它的景点基本上都在酒店里面，所以我们也就是在不同的酒店里面窜一窜，然后拍点游客照。我们午饭约了一个 brunch， 是在隔壁的一个酒店叫枫丹白露，然后看是可以走路过去的，我们就打算散一下步，让栗子也溜一溜。可恶的懒狗，没走几步就进包了。持续性的臭美中。现在特别的饿。然后栗子刚刚跟我们一路走过来，她现在是有点累了。栗子，嗨，
我们点了一份 French toast， 一份 seasonal fruit， 还有一个 chicken breast。然后我喝了这个绿色的，他们说是很健康的奶昔。哦对，还要了一个 Benedict， 但是他们上的特别慢。不过很美味，可以原谅。它里面有一个炸的像是土豆饼一样的东西，特别香。吃完饭了，我们现在要去拍游客照。打车遇到了一个很 nice 的司机，他跟我们聊了一路，给了一些游玩的建议。他跟我们说他的本职工作是调查案件的探员，然后白天跑 Uber。 Every day he probably makes $1,000, $20 a picture with your own camera. What this is? You know they do Sunday dinners together. I don't know what this is. So right here, and if you walk inside, there's gardens. Everything inside is made out of flowers, fresh flowers. 到了这个几乎每个来旅游的人都会拍照的一个地标。我来之前特地研究了一下拍照攻略，就是这里常年会很多人排长队拍照，但是我们可以绕开人群走到这个标的侧边也能拍出来，后期用那个消除笔把游客消掉就可以。小斗栗子到此一游。吃饭，你这样。下午回酒店休息了一下，然后在出门吃晚饭之前，我换了一套衣服，穿这条红裙子，然后还扎了一个公主头，感觉比较搭配。你怎么这么可爱呀？好可爱呀，拍到 emoji 啦。我们晚饭的餐厅在威尼斯人，然后依旧是可以腿过去的距离，我们就选择走过去。好香呀，我们来吃饭了。我们约了一家中餐厅。这个是茄子，这个是辣子鸡，特别香。是我们点的小乳鸽，杨枝甘露，另外的芒果肉。吃完饭又在这个酒店里面转了转。接下来又去了百乐宫，然后到的时候刚好赶上了他们的那个喷泉表演。找到了一个拍照的机位。这里现在已经回酒店了，然后今天就结束了，我们明天见吧。早上好，早上好呀。哎呦，今天依旧是好天气，然后上午就拍到了这个 emoji。今天又是睡到了自然醒的一天，怀疑我来拉斯维加斯补觉来了。然后现在去化个妆。我感觉这里的气候特别干，待了2天，感觉嘴巴有那种像唇炎发炎一样的痛感。之后来旅游的宝宝们一定要做好保湿。今天穿的是紫色的，然后美瞳戴的也是紫色的，不知道能不能看出来，又是一点小巧思。我们家栗子今天也穿的是紫色小碎花儿，真好看，是不是？真好看！哎呦，好可爱呀！栗子正在超级无敌配合的穿小鞋子，真的太乖了。
再来展示一下今天的欧欧特的，准备出门了。我们现在去吃面。自己找位置了。前一天在小某书上看到这家面馆，感觉看起来很好吃。第一次喝这种柠檬薏米水，感觉很好喝。朋友抄手要办吗？我们点了一个红烧牛腩面，还有一个宜宾燃面。这个宜宾燃面非常的香。我们现在要去拍一些游客照，然后拍完游客照呢，再去逛街。继续拍到厌倦，然后想给栗子也拍点照，试图引起她的注意力。吃饭啦！哎呀，好可爱！栗子，吃饭，出去玩。我们拍照的这个地方旁边刚好就有一个玩 F1 模拟器的店，然后很便宜，我们就进来说玩一会儿。栗子好像完全不属于这里。本小女子就这样看起来兢兢业业的坐在这里，实际上在游戏里面疯狂撞车。你们猜我拿了第几吧？跑了一个第10名，跑了一个最后1名。现在天快要黑了，我们就打算回酒店逛街。我觉得这种设计特别好，在酒店里面就能逛街，逛累了直接回房间。我们栗子来浇花了。其实我也没有什么特别想买的东西，但是在洛杉矶的时候，因为住在 downtown， 所以逛街还是有一点距离的。遇到这种商店很集中的地方，那肯定是秉持着来都来了，肯定要逛一下。试了一件粉色的针织上衣。帮我找到了蓝色的小码，先试一下。我还是更喜欢蓝色这件，它是那种雾霾蓝，全款拿下了，爱你老几。这是他们的圣诞包装，不是特别好看啊。后面又随便去逛了逛，但是没有碰到啥适合自己的东西，加上我今天穿的那个鞋子很磨脚，感觉我的脚趾已经被磨破了，然后我就回酒店了。回来之后休息了一下，把刚买的衣服给拆了。我觉得下次我得买个粉色的什么东西配拼一下。你们知道我在说什么吗？懂的都懂。我们现在要去吃晚饭，晚饭要吃火锅。小龙坎，我们要鸳鸯锅还是单锅还是奔驰？那就小辣了。捡到这个视频的时候又想吃火锅了，好可怜的我呀，今年还一次火锅都没有吃过，哈哈，其实是因为今年才过去5天，好幽默的吧。鸭掌，你是老吃家了。好喽，看到这里，我的拉斯维加斯旅游 vlog 就要结束了，因为我明天上午就要回洛杉矶了。那么谢谢大家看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